那里长除了那个土壤异化，就是土壤异化图要出来了，对，它是不是影响房价整个打房好像、哦、这个不是打房啊，这个点这故事是这样，我们今年不是台南发生大地震吗？当时我们在台北就说，哎呀，这个如果发生在台北会怎样？他们跟我说这会倒4000栋，14万、16万的，我说开什么玩笑？目前是这样，土壤异化不是问题。对，土壤为什么？因为如果是土壤异化区，但是你按照现在的工程有没有做什么？反正那什么系数啊、哦，那个房子还是安全的。问题是，好像在921之前，以前我们的房子没有做这种要求，所以那些老房子是这样。如果那些老房子，那又是在土壤异化区，那以前也没有特别做防震的设施的话，那在地震的时候真的会倒。所以我们在公布这个目的这样，其实我们公布土壤异化区，就是说，请每个市民查查看，如果你是民国88年，就921以后的房子 ，OK，no problem， 因为这个都有防震系数够。如果是在921之前盖的，因为当时政府没有这种防震的要求，那你就必须去来做劳务检查。那如果你的劳务健检初步检查是有问题的，我们有那个叫详细的健检的辅助。那如果还真的是有问题，那请进入我们的都更程序。所以今天公布的目的是，那些有危险的房子，请赶快来都更，对不对？像你家好像你家也是高风险哦，但是不要怕，因为我那个是921以后才盖的，所以那个有防震系数够。现在担心影响你家的房价。那。对吗？那个是佩奇要担心的，不是我。像像买多少买的，我从来都不晓得买什么房子，知道？你那个中古屋15年要加税，好像被民众批着截屏。哦，没有这个哦，这个哦，这个是这样。这个我今天早上就把那个财政局副局长，因为局长现在在国外，我说《苹果日报》怎么这样写？他说他跟他沟通过了，你读那个内文，你都没有问题，那标题有问题。所以那个哦，常常这个媒体为了要耸动，都弄那很特殊的标题。没有啦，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中午都还在讨论，还没定案呢。9月12号我们会初步说我们的想法怎样。那、啊、这也是抛一个议题出来，看社会环境怎样，还会再调整。那个还没定案呢。今天中午还在刚我来之前还在讨论。好，费鸿泰说，你1月18号的时候在敦化南路一家以鱼翅闻名的这个餐厅，跟日盛生高层吃饭，有这样子的。我跟你讲哦，请他不要当罗淑蕾第二。哦、要讲就出来明讲。那个前几天赫明在问我这个，我说我还好，你知道，我们现在都有那个我的行事历全部都有上网登录的记录。请大家，我知道那天没有啊。这个其实我没有见过日升真那个林隆贤，我只有在市政府见过他，还有一次是在那个客家那个义民记。客家移民记有，其实我没有见过他。所以那天在干嘛？我跟你讲，我不是很喜欢一次一次的，他神经病。没有，他要我最好是他具名哦，时间地点讲清楚，再把他毒打一顿。